亲爱的侨胞们、朋友们，春叩千门传家训，神州万里展新颜。在这辞旧迎新之际，我谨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务院侨务办公室，向广大海外侨胞和归侨侨眷拜年，衷心祝福大家新春快乐，兔年大吉。让我们带着对彼此的惦念，对未来的期盼，共同迎接癸卯兔年的到来，一起拥抱美好而精彩的一年。衷心祝愿明天的世界更美好，明天的中国更美好。祝大家事业兴旺，阖家幸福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